呵呵，这还有一只海贼。这个角度看过去，简直就是……看，远处，感觉有两只是不是在谈恋爱呢？是吧？海豹叫起来好搞笑啊！你看它们动一下也感觉不容易啊，这个。哇哦！这港湾里居然还有一艘沉船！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鞋底。我现在是在自驾美国的1号公路，这刚好是1号公路沿着海边的这一段啊。现在非常的舒服啊，这个季节来加州，就到处呢都是绿色的，生机盎然，还有就是温度非常舒服。美国和澳大利亚一样，都得开个房车。你说你有个房车停在这边是吧？晚上在这露个营，当然啦，房车贵呀。所以说，得有好几个朋友一块儿就行了。像我们这台车租的，一天差不多70美元吧。继续朝前走啊，这美景还多着呢。这是海边优质的好牧场啊。今天这也是蓝天白云，尤其是阳光晒在身上非常的舒服。这海边啊，那个雨水充足，真的有点像那种热带雨林的感觉。这海边啊，小镇蛮多的，尤其是那个山包上那种望海别墅、海景别墅。这边漂亮啊，这海水都是有种蒂芙尼的蓝啊，这个蓝啊，就是要找这种没什么人的这种小的地儿逛一逛可以。城镇里头待着，可能景色就没有这么，哎呀，原始了吧？你看这一片片小鲜花，哦，走到这儿，哇，好漂亮啊！你们看一下，这个角度看过去，简直就是绝了，这已经是无法用言语来形容了。上一次啊，我跟 Chris 从洛杉矶到圣何塞市坐火车，那这个火车太坑了，真的。推荐大家不要坐，知道吧？还是开车吧。1号公路确实不错。对，这边有一个公园儿，我们停下车，这边有个栈桥可以逛一逛。我们就在这儿玩上半个小时吧，再往前走。这地方大，对，不着急。哇，这是小松鼠吧？哇，你是真不怕人啊？一看我没什么吃的了就走了。这感觉好棒啊！这公园还可以烧烤，但是是用炭的。老远看到的这个栈桥，它给关闭了，不开放了。沙滩上溜达溜达。哎呦，这怎么还有一个动物的什么头骨之类的？这应该也是公园做的一个科普活动吧？这是谁呀？这啥呀？这是加州海豹的一个头骨啊，这应该是个模型。这一群小孩应该是出来郊游的吧？老师带上的。啊，这边走边看到有人停的地儿嘛，肯定是有景点嘛，是吧？哎呀，我突然一下觉得，如果我要有这台房车就好了，无敌了。这是奔驰的斯宾特改的 B 型房车。哦，这边躺了很多海豹啊，这边躺了几百只海豹啊，这都上岸了，在这睡觉呢。你看这，这好久没见这么多海豹了。上一次见这种场景还是在新西兰呢。这还有一只海贼，这都不是几百只海豹了，
这个区域躺了上千只海豹吧？得亏停了一下车，不然的话就完美错过了。这是午休的点儿吗？这个海豹叫起来好搞笑啊！你看他们动一下也感觉不容易啊，这个。哎，这个好聪明，没事干不拉点沙子在自己身上，防晒是吧？哎，这有一只，这往前蠕动啊，这个好可爱，这个。你看，他们还真的会不拉点沙子在身上。好了，又一只上岸的这种。哦。好胖啊！这个，看，远处，感觉有两只，是不是在谈恋爱呢？是不是？好像是。对呀、啊，这是啥鸟啊？他们在抓鱼哎。这是下水的海豹。这环境真的太棒了。你看到海豹了吗？他们应该是在这个浅水区域抓鱼啊，是不是？这，他们这个叫声啊，真的跟猪感觉很像啊。为啥这一群为什么喜欢躺在这儿以后，这海水还能打湿它们？有的喜欢干燥的，有的喜欢潮湿的，是不是？这不怕冷啊，这个。这是海水，本来是没上涨，就把这一会儿的上涨。哎。看到这么多海豹啊，就有种给这个视频赋予了顽强的生命力啊！这才是大自然嘛，该有的样子，人和动物和谐相处。我现在就害怕这条路通不通啊？到圣河在那边，我现在就是导航啊，导不过去。就它有的地方他说是路断的吧，还是怎么回事？就往前开吧，开到哪算哪，实在不行的话还得往回返。这1号公路最精华的部分就是这一段啊，在山边上，就在这个海边山边看一下能走到哪儿是哪儿吧。这边应该是修路的可能比较多一点，反正我导航是过不去的，只能说是走个差不多。景色嘛，感觉也看够了。它这个牌子这闪的呢，就写的就是前方是没有变道了，准备关闭了，还有25英里。既然这边修路比较多，甚至说是还有25英里就全部都给关了，那我们就在这儿待一会儿就好了。这悬崖边上的景色倒是一绝了呀！这个现在考虑了一下，还是往回返吧。你这25英里进去就堵死了呀！那是没办法，只能走到这差不多了。加上我们这个油50英里的够呛，现在就走其他道回那个圣何塞。今天运气还不错，至少说是把这个海豹那个点儿没错过。刚刚看到说那么多车，肯定有东西，是吧？果不其然，是不是？我俩今天要不再找一个自助中餐？昨天吃了一顿，今天继续第2顿。总算是出来了，又找了一个自助餐。在美国自驾游变成了食堂打饭的感觉呀！再次感谢一下在美国开中餐厅的华人们呢，真的是救命呢，真的是。没有你们呢，我们得吃多少苦啊，吃多少汉堡啊！他这家还行，一个人反正就是差不多21块钱。那国王自助餐。对。
你让我天天吃都可以。汉堡实在是找不住啊。我那天吃过。你连着吃2顿汉堡，你就能理解这个玩意儿有多香，是吧？哇。